纽约变死城，37万人撤离。有不夜城之称嘅美国纽约，空无一人，变咗死城咁，都系因为飓风桑迪继续逼近美国东岸，预计朝早就会吹袭纽约，仲会带嚟3.3米高嘅水墙，足以淹没低洼地区。纽约市长彭博已经下令疏散低洼地区375000人，仲停课、休市。地铁在前晚7点开始停驶，巴士、火车、飞机都一律叫停，海陆空交通近乎瘫痪，购物区、景点都闩晒门。最多人的可以说是呢度啦，乜都被人抢救晒，严阵以待是有原因的。专家一直话桑迪是美国历嚟最严重的风暴，甚至是科学怪人风暴。事关气象部门预测，桑迪会同其余两股寒流撞到正，风速随时达120公里噶。唔止带嚟狂风暴雨，仲有暴雪，足以威胁东部6000万人。因为咁，目前有11个州份，甚至首都华盛顿都宣布进入紧急状态。过去好多次大选前嘅10月都有事发生，人人叫做十月惊奇。所以今次担心嘅唔止受灾嘅市民，仲有两个候选人，尤其系奥巴马，因为喺桑迪面前，佢就系总统，首要嘅唔系拉票。寻日已经翻翻白宫指挥救灾啦，指挥得宜嘅话，佢就加分。相反，下届总统好可能就是罗姆尼，他都因为桑迪取消了在维珍尼亚州的拉票活动，转至俄亥俄州做势，所以说下届总统哪个组，好看这个10月桑迪了。